differentiate using product rule， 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这一个是 U， 这一个是 V， 所以它是 U 乘 V， 所以在这边的时候呢，有一些老师他会让学生写 U 是 x 加9 power 3， 然后 V 呢是 2x 减7 power 4， U prime 呢是3括弧 x 加9 power 2， 然后在 differentiate 里面 V prime 呢是4括弧 2x 减7 power 3再乘2，然后它这一个就会变成8 2x 减7 power 3。然后在这边的时候，我们要找它的那一个 differentiation 的时候，我们知道 UV 的情况之下呢，它的那一个 d per dx for UV 会是等于 UV prime 加 VU prime， 所以我的 dy dx 呢会是等于这一边它是这样 x 加9 power 3，然后82x 减7 power 3加 2x 减7 power 4 3x 加9 power 2，然后接着呢我们可以发现 x 加9 power 2还有 2x 减7 power 3是能够 factorize 出来的，前面剩下8括弧 x 加9，后面剩下3括弧 2x 减7，然后它就会变成了这一个 x 加9 square 2x 减7 power 3。好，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，它这一个是 8x 加72加 6x 减21，然后它会变成 x 加9 power 2 2x 减7 power 3 14x， 然后72减21会是等于51。 OK， so 这个就是它的答案。在这边的时候呢，我们的这一个 x 加9 power 2呢，它其实是在这边，然后 x 加9 power 2，这一个其实是 x 加9 power 2乘 x 加9，所以我把这个 x 加9 power 2抽出来的时候，它这边还有一个 x 加9，然后我的这一个 2x 减7 power 3 2x 减7 power 4，然后 2x 减7 power 3 factorize 出来的时候，这边还有一个 2x 减7，这一个是 2x 减7 power 3乘 2x 减7，这样。其实呢，我自己本身呢，我做的话呢，我不会这样写出来，这样来做。 OK， 给我呢，我直接这一个 dy dx 会是等于超前面 differentiate 后面，超后面 differentiate 前面，然后就直接这一个 3x 加2 power 3，然后这一边是 3x 加2，然后再加 12x 加7，然后它会变成 3x 加2 power 3 3x 加2加 12x 加这一个12乘7 84。 OK， 所以我这一边就有 3x 加2 power 3，然后 15x 加86，然后这就是它最终的答案了。在这边的时候呢，我们的这一个 3x 加2 power 3我就直接 factorize 出来了，然后这一个是 3x 加2 power 3乘 3x 加2，这样，然后它这一边它还有剩一个 3x 加2。好，